庆云队今天进行赛前的最后一次力量训练，目的是为了让队员们的肌肉保持训练时候的强度。比赛临近，更重要的是精神不能懈怠，必须时刻保持赛事状态。李永静和队员一起观看以往的龙船录像，研究分析比赛时可能会出现的情况。夜已经深了，庆云村的文娱馆依然灯火通明，空气中弥漫着胡桃果实的香味，水乡蝶叫显得安静而祥和。